袂无去，但是这种决心呢，对着地府还是要等于程度。要去地府就要程度。当然啦，而且嘛，跟地方嘛吼，但是这跟地方爱思维，咱唔通想讲啊，人伊吼叫师傅爱道师吼来验证登地方，啊你敢会登去？袂啦吼，我这大家认识讲袂使啦吼。所以讲咧，这是过去大家拢唔捌，想讲啊人去，就是请师傅、请师傅来验证甲登地方。但是咱即摆咧，哦，大家意识讲有啊，那如果这样子哦，登地方的对象单进去，希望牵一个咧，啊，请大家高兴家己上紧会登地方解答。对啦，吼，所以讲即摆的道理呢，咱大家拢会当真正去来领会，吼，啊，所以讲呢，这个身份可咱人，吼，要离过这种，就是要叫咱过这个心呢。啊，这个心呢，必定要经过修炼，因为咱讲，咱这个拜师傅实敢是较早的经验啦，敢是啦吼，所以讲呢，这个先所讲的话，袂对，吼，所以讲呢，咱一定来过这个心。你家己用而家，就先就而家；家用而家，先就而家。但是你而家，伊会做对，会变成一个轮回经济，先天处之行先。哦，你家用而家，那么伊会当回归等到原点。哦，所以讲呢，伫这个所在，咱一定爱去家己了解。哦，那么呢，是thiết之于当然先啊，啊，是thiết之于。当然性，那当然呢，伫这个世间来讲起来呢，什么是咱应该会当有的角度的？那么呢，气伊就是空意，哦，伊就是空无啦，哦，那么呢，一来讲起来，伊是一个实体。哦，伊是一个实在，哦，伊是一个实在。所以讲嘅，伫这个世间来讲嘅，伫世间敢好，伫世间敢好，啊，好来好，苦乐参半。不错啦，但是这个不错，内底嘛爱去注意哦，无会成长哦。所以而家有咱来讲，是实，较早不。有来过种，有来过世间路，有嘛吼，因为成本嘛，敢有人死无成本的交，有嘛，哦，有嘛，哦，啊，白是这个世间，哦，啊，咱大家拢来到这个世间，咱的环境好相像，为什么人会成本，人会成本？啊，没修啦，哦。联想，对，联想。啊，为什么咧联想？就是咱无去知觉，咱无法度去先了解这个事实。哦，但是咱来所讲的，哦，有可能的，咱就是安那眼界为真嘛，认假为真，所以这个界限完全共有嘛。哦，但是它是空无的，你按照拍拼就是无的嘛。哦，啊，所以讲咧，伫这个当中，伫自信上功夫的当中，咱未来会当成就，迄就是有的嘛。哦，所以讲咧，来到。